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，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加邦镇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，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成显灵，二目守玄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和童子害怀抱，金钟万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异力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权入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智昏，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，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客起俊言难处下手，闻恶装聋闻道明聪，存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剃粗浮躁气盛声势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生结清，名不伤察直不进账，大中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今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与汤醉己节奏醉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灵凡界非卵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目淡改不有二心，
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民德风，曾子三省客足悌己，黄香枕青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孤竹声损孟宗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，同气连枝长枕大辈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嗣，鸡肠鸟肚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如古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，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力道宏，军人臣忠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民不聊生，敦仁秉德以化报应，修理臣义君臣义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齐心明鉴，屈原胆臣不污德品，正歌代旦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唐有魏征，今时古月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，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先尘无玷烈火纯青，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为尔万世长存，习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诀守乎一城，孟子性善四端之发，心别义利一生大功，其为器也配义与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理，苏武困胡历时九载，汉桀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沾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，忠臣一手佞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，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，乐舞木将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何惧死生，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
志节苍天满江红中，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，陆祖金公合同印证，赖何已是独中一心，工长仔细八卦如会，大开普渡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，大节不渝，余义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，真修道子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，世皆龌龊砥砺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，穷不失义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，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存诚必有感应，虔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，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，妖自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欲改命，经传千秋远者积沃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意气精忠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，心哉勿呼时过熟。